家这个同一时间又叫来吃十五花园酒吧。今天呢，是我们的潘一文和我们的 DJ Summer 同台演出。喜欢他们两个人的尖叫声有吗？好了，我们的 DJ Summer 也上台了啊。哎，只要是歌手的话，任凭是一个歌手的话，潘一文哎，连唱五首歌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对不对？来吧，我们的潘一文这么样的辛苦，也是为了大家这么样的一个着想的活动，还是辛苦两位了。好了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所有的好朋友相聚在 Party 酒吧，与我们的好朋友见面。我们呢重新介绍一下潘一文了啊。2007年参加了这么一个中式举办的唱歌类的活动，超级星光大道啊，非常有实力的获得了第三名季军啊。那与我们的林宥嘉、周定伟、对许仁杰啊，并称星光四少啊。好的，这么样呢，我们介绍差不多也完毕了，还是我们不用介绍了，过多的介绍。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也想必都了解我们潘一文，喜欢潘一文的，喜欢潘一文的好朋友有没有？喜欢 Summer 的有没有？喜欢我的有没有？哎，谢谢哥们儿们啊！说到星光大道了，本人也参加过星光大道，但是在北京的时候就被刷下来了，没有这么多的实力和幸运了。好了，下次一定努力，好不好？好了，这个时候呢，非常感谢潘一文跟 Summer 的混搭的演出，非常的炫啊！接下来的环节呢，也是最激动人心的了。我们呢，所有的好朋友将抽取现场抽取的一位幸运者，我们的获奖者呢，也会获得我们的轩尼斯 VSOP 提供的我们的潘一文和 Summer 亲笔签名的1.5升的，哎，我们的可能是碰到我们的潘一文特别的高兴和激动了，没关系啊，我们的现场呢维持一下继续，没关系，我们所有好朋友还是一样的高兴，亲笔签名的1.5升的轩尼斯 VSOP 一瓶，哇，谁想呢？获得这瓶酒的有没有尖叫声？谁想获得这瓶酒呢？有没有尖叫声啊？签瓶好了，哎，这个时候呢，哦，签瓶差不多了，来吧，还是由我们的李小姐拿出我们的抽奖箱，由我们的 DJ Summer 抽出一张我们的获奖券，我们抓紧时间，好了，哎，这个时候有请我们的潘一文念一下2709啊 ，number 002709啊，获奖选手恭喜您啊！这个时候呢，还是有请我们的台下的工作人员稍后与您联系一下，好不好？这个时候呢，有请我们的林小姐，还是送上我们的 VSOP 特饮啊，让我们一同举杯，预祝今天晚上我们的轩尼斯 VSOP 炫音之月哈完美的成功 ，Cheers！ 啊，掌声送给他们。谢谢我们的潘一文和 DJ Summer， 稍后还有一首歌。对，好，谢谢你把舞台交给他，掌声送给他。很开心今天可以来到沈阳，跟大家一起度过这么美好的夜晚。也谢谢大家给我这么多的热情，带来今天的最后一首歌，你是我的眼，谢谢。